近日，张杰在社交平台上晒出一张照片，庆祝与妻子谢娜结婚10周年。照片中，张杰和谢娜身穿情侣装，两人在草原上甜蜜牵手，画面唯美。众所周知，谢娜比张杰大2岁，两人是姐弟恋。但是谢娜的整体状态看起来比张杰还要好，皮肤白皙，脸上一丝皱纹也没有，完全不像是40岁的人。张杰还在照片旁边配文2011走到2021，10年牵手继续向前，爱你在未来的每个10年。如此甜蜜的告白简直羡煞旁人。据悉，当初谢娜在一次聚会中见到张杰，一下子就被他的歌声迷住了，算是一见钟情。之后谢娜主动表白，二人成为了恋人。在交往了数年后，谢娜和张杰在社交平台上发文公开婚讯，两人在云南香格里拉进行婚礼，找何炅当证婚人。结婚6年后，张杰宣布谢娜怀孕的好消息，谢娜生下双胞胎女儿，为他们取名跳跳翘翘，一家四口的生活相当美满。今年谢娜再度怀孕并生下女儿，3年生下3个娃，谢娜成为了最幸福的妈妈。看着这一家人幸福的模样，着实令人羡慕，祝福他们以后的生活可以越来越好，也希望3个小朋友能健康快乐地长大。